8月28日，在一段劲歌热舞开场后，聚集了众多的娱乐圈天王天后盛宴的品牌演唱会在上海热闹开演。华晨宇一首《微光》悲情上场，让人听着他的歌曲都能感受到淡淡的忧伤呢。让你拥有灿烂的锋芒，在寂寞的时分，无论飞向何方，我也会绽放。好唱功让人觉得仿佛忍不住拍手叫好，接下来又带来了一首超嗨动感的《我管你》，掀翻了全场的热情。华晨宇超夯的演唱实力引起了现场一阵又一阵的欢呼对唱，点燃现场气氛的最高潮。一袭藏青色深 V 小露香肩长裙，若隐若现的美腿衬托出了邓紫棋的好身材来，小小身材里蕴含着一股音乐大大的能量。一首经典的粤语歌曲《喜欢你》，声线唱出了自己的味道，让我们一起洋溢在音乐的海洋里，也邀请到了现场观众一同合唱精彩的副歌部分。唱到高兴处，邓紫棋自己也随着音乐手舞足蹈起来了呢。